党中央让我推荐华东局和上海市政府的人选。你一直在华东地区开展工作，我推荐你去上海。我想去上海，但又怕去上海。天底下还有你陈老总怕的事先？哎呀，主席倒是问我，想不想当上海市长？实话实说，我想当，但是心里头又是担忧跟害怕。管理城市跟管理部队是两码事情，管理部队20多年的经验没有问题，可管理城市一天的经验都没有，不晓得从哪里入手。管好的结果呢，很具体，人人有工作，有饭吃，有衣穿；管不好的结果呢，也很明显。哎，要子，来，快捡起来。